付出痛苦的代价。皎月，皎月打他还可以，不知道他一级学什么。他一级学 Q， 二段 Q， 三段 Q， 漂亮。互换一波血量，我们带着多兰具，我们稍微注意一点。轰轰轰！一段 Q， 二段 Q， 三段 Q。这个皎月喜欢跟我打架，那基本上三级肯定可以爆发头人头了，应该。他两级应该是学 W 的。一段 Q， 二段 Q， 哦，三段 Q， 哦，漂亮！这波捅的到位。Q 一二零，炮车会不会补呢？可能会补。他这个位置不太好杀他，他在塔下，我要进塔的话有点危险。一段 Q， 二段 Q， 好，他这一波走位想，其实想上我这个人。等一波 Q， 这个位置还可以。Q 一二连，常德锁链二段 Q， 崩塞裂地斩，痛、哦！哇，这也行吗？我的 W 技能，他可以用 E 技能躲我的 W， 这个人太细了啊！来一个洪水晶，来一个。我以为他这一波要死了，这一波。那如果我这一波如果闪现进我的 W 会不会好一点呢？我如果闪现进 W， 他肯定会交闪。不行，他应该之前打过这个剑魔。哇，打 W， 我的 W 可以，他可以用他的 E 技能可以躲我的 W。 限空一下，还可以往后拉一下，兵线还可以，咱们兵线是赚的。虽然说咱们这一波死了，但是兵线赚了一波线嘛。我的大宝剑比你长呢，我的大宝剑。吸，剑圣来了呀！你跟我说一声呢。黑色来一个，哇，差一点，这皎月的话差一点死了，先推一下。推了，回家一下。那这一波赚了，那我们这一把第一先做个死亡之舞，感觉还可以。先来一个第一剑做死亡之舞，先买个黑切吧。稍微肉一点。是一个狠人。
miss 了，跟队友稍微说一下啊。Q 120，二段 Q， 捅，三段 Q， 漂亮。他现在非常被动。Q 120，常德锁链，二段 Q， 漂亮。他三段 Q。他现在给我练到了，他就死了。嗯，他现在也六了。我们等一波 W 的 CD。我好像带错了，我等会带攻速是什么意思啊？我要带韧性的，这把有个智女，带韧性会好一点。一段，二段，三段。一段，回家了，回家直接推线就行。他想回家，我觉得他应该不会回家，中 miss 了。吃塔皮，插个眼，吃塔皮，吃塔皮，还敢过来？我一个打两个的，知道吧？还过来，再推一波兵线，吸一下。这被塔打了这几下，感觉有点亏呀。讲道理，哎，没拉到。他这血量，我有点蓝，可以跟他刚一下，跟打野说一下。这个太费劲了，他不跟你打。这波线吃了，我就回家了吧。闪现有没有？来，我看他们没闪呢，这个逼啊，漂亮，得劲了啊，吃个线哥，可以秒 W， 不回赚了。一换二，艾克是交闪现的艾克，先来个捡 CD， 赚了，不回赚了。嗯，这谁顶得住啊？这个皎月太猥琐了。这个皎月没有办法，他这个血量被我耗着，他没丧失了跟我对拼的能力了，好吧？他其实想跟我对拼。但是已经丧失对拼的能力了。同一刀，不用慌他。大招换大招，不亏。这个人没有闪，推线。他现在也很被动啊，就砸你，感觉打野来了，小心一点。哥哥救我！
嗯。哎，我这操！剑姬啥时候来了呀？那我这边没看到，我靠！那这一波死的就很冤了。剑姬两个头，这把不好打。嗯。我吐了，这把对面这把是很难打的，剑姬很灵活，艾克很灵活，这把不好打，这把得出个水银血。嗯，插个野，皎月九级，我现在马上十级，也说只压他一级而已。他人呢？我每 A 一下会有个小加速的，我的进食的原因。补炮车是不是？是不是想补炮车？是不是想补炮车？还来呀、啊、哥，我他妈没欠你钱呢，你老是来抓我干啥呀、啊、我们俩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老是要搞我呢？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老是要搞我？上路帮一下。嗯，你家下哦，下路塔已经没有了，下路已经没有塔了。好，溜了。小龙。下路带一下，还可以赚了。我这把只能压制这个皎月的补刀了，杀他比较难杀。他在塔下的话，我不能越塔。我现在优势是越不了塔的。下一波的话，黑切应该可以做了，黑切。插个眼，推了。会会，炮车补不了了，不能补炮车了，溜了，回家一下。嗯，嗯，黑切加个吸血，ADC 会玩啊，这 AD
感觉可以上他一手，推他。可以可以，一段 Q， 二段 Q， 三段 Q， 捅捅 W 捅，一段 Q E， 二段 Q， 别怕追他 E， 一段 Q， 二段 Q。三段 Q， 捅捅长德锁链 E， 追一段 Q， 二段 Q， 想跑这个人想什么？推塔，推塔，一段 Q， 二段 Q， 三段 Q， 能追不？他开大跑了，咱就别追了啊！感觉可以干他了。无视他，推塔就行，推塔。一桶。捅捅回血，漂亮！一走，他想追我，我有禁食，我可以穿墙，你能穿墙不？我可以穿墙，我 W， 我再穿墙，我击飞。哎，草里有眼吗？这个草不会有眼吧？哎呦，我应该我可以跑的。我看咱们要上单来了，给他提供个击飞杀他。这个减速给的可以啊，好追不上了。我们家 ADC 跑的可快了，还有个风龙呢。我这两波死的有点冤呢。啊，漂亮！死亡之舞，水银血，红水晶。他的草里是不是有眼呢？这草里。马上十三级了，等级还可以，等级还是非常高的。十一级，等级还可以，等级。推，推。把中塔拿下。挂机了，对面，对面中路已经挂机了，他们已经不想玩了，可以，那大家喜欢看。